往内数，好吧？第一个咱迄阵有讲啥？伊倒什么？倒什么？暗。哦，来，这个暗来。哦，倒暗。好。啊，这个一个，这。还讲什么？来，这还讲好。这。来，咱请咱的助教老师教帮忙。来，暗好，来暗哦，哎，过来吼，会使讨这物件未？袂使，来，袂使讨这物件。这个应该做大声。来，和你来，吼，会使讨这物件哦。对，哦，你第一个讲来。咱就拖吼，咱就上完为止吼。来，进来来，往来说，往哦，好吧？来，你讲。好教。过来哦。来。对啊，迄个有。多谢。规讲哦，咱雷同讲人，伊有看清楚无？安尼对无？对。哦，哎，所以咱做代志爱安那？来看，来谁讲唔对？来，咱的阿母，少年阿母嘛讲，无要紧。对，爱等去粪扫桶，啊，粪扫桶有分哦，有一般粪扫甲资源回收的粪扫桶。恁讲知影，像这纸壳啊，爱等去倒位？是一般粪扫，还是回收的桶？回收啦，不是哎，无回对，是回收桶，对，爱回收。哎，无唔对，妹妹你真厉害哦！啊，这咧，这塑胶袋啊，爱等去倒位用过的？嘿，一般粪扫。好，安尼咱就继续听后来的故事。阿爸的手压一个啊，遐个粪扫就拢落去啊。互太过的粪扫困扰的人拢恢复原本的笑容。阿爸看到因的笑容，嘛足欢喜。我看到阿爸足欢喜，我嘛笑啊。不过，你敢有看到？我阿爸有啥物无共？对。我看到阿爸的头壳欠一角，也变到乌乌的。阿爸讲，无要紧，这是正常的。我有亲目睭看过，我的阿爸真正是足厉害的。搁有以前咱的世界有武器，有棍啊、刀啊、枪、火炮，大家因为遮的物件直直伤害对方。这是啥？啊，弟弟嘞？刀啊！对，对。